亲爱的朋友，我们需不需要有一个所谓的祖父母的事工？在教会里面，我们已经有儿童事工、青少年事工、成年人、妇女，包括老年人事工。到底需不需要有一个专门给祖父母的事工呢？最近有一个很好的运动，那就是在帮助这个我们祖父母成为一个刻意的祖父母，基督徒的祖父母。或许你会问，为什么要有这个祖父母？圣经里面除了提到提摩太他的外祖母之外，没有，好像没有特别提到这个祖父母，这是错误的。其实圣经里面有许多地方提到这一个祖先，还有这个信仰要从一代传给一代这个观念，没有错。世俗的观念我们会认为，做祖父母的，他们在退休之后就应该享受这个人生，是，他们期望都有这个孙子们。可是世俗里面他们也是认为，祖父母就只要来照顾、帮助来照顾这个下一代他们的成长。或许在西方里面认为是，你就溺爱他们，多给他们糖果，带他们去玩，去怎么样怎么样。可是圣经神的心意并不是只是如此。很清楚的，他讲到的是在诗篇第78篇，在申命记第4章第29节，特别是提到祖父母的要将神的作为、对神的经验来告诉下一代，免得他们失去对神的认识、神的这个故事、神的作为。是的，这不是只是在诗篇里面讲到神的作为，从一代到一代。我们从士师记里面更是看到，当这一代、那一代的人进入了迦南地以后，加勒、约书亚那一代一过去，怎么会他们的下一代竟然不认识耶和华，也不知道他的作为？这就是祖父母他们的重要，要帮助未来的孩子的孩子，还有他们的下一代来认识神。是的，祖父母可以享受这一个他们生命中美好的这一段时期，尤其是当他们有健康的身体，他们也应该在教会里面有更多的参与。可是最重要的是，那就是信仰的传承，好像一个信仰的接力棒，我们怎么样传给我们的儿女，然后帮助他们也传给他们的下一代，我们的孙子辈。